眼前这个高智商小男孩之前一直在伪装失忆，直到阿星老师在学校找到他，而他之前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成为小林心中的英雄。原来在这之前，甘雄的父母因意外去世，他刚刚转学到英九小学的时候遭到了同学们的排挤，只有心地善良的小林愿意与他成为好朋友。每次甘雄被同学们欺负，小林都会挺身而出保护他。美希君一緒に帰ろ。正義の味方になるって決めたんだ。于是小林成了他心中唯一的正义的伙伴。但是小林经常说自己的父亲佐野在他的心里就是最正义的英雄，可如今佐野被关在监狱里，看到小林仍然相信自己的父亲，并且每天伤心欲绝的以泪洗面，干雄决定为了让自己的好朋友开心结束这一切。干雄说在自己的心里，阿信老师虽然很愚蠢，但关键时刻也能派上用场，于是将已经录下谈话内容的录音笔留给了阿信，然后拿出那瓶藏在身上的氰化钾打算喝下去，好在阿信及时阻止救下了他。阿星把录音笔交到了警察局，佐野也终于被无罪释放。在阿星坚持不懈的努力之下，一切的苦难终将结束。但是佐野说自己在被关押的时候收到了一本真凶寄来给他的书，里面的暗号隐藏着一个重要讯息，如果佐野不认罪，真凶将会伤害他最重要的家人。也就是说，真正想置佐野于死地的真凶依然没有现身，他们还高兴得太早。这天佐野突然接到一个匿名电话，说阿星在那个有风速记得的小屋前晕倒，佐野焦急地前来寻找，原来这一切都是真凶故意引他而来，凶手趁其不备用力气伤害了他。在佐野转头的一瞬间，才看到原来真凶就是失明的田中老人的儿子田中正治。原来在12年前，误将毒蘑菇放到汤里的就是正治的母亲，而调查出真相的就是佐野警官。自此母亲不堪忍受大家的责备，结束了自己生命。每当正治在村子里经过时，都会看到佐野家庭幸福和睦，一片欢声笑语。就在二人互相争执之时，父子连心的阿星似乎感应到了什么，前来营救自己的父亲。三人扭打在了一团，而那把匕首也不小心刺向了阿星。佐野抱着奄奄一息的儿子痛苦不已，但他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就是改变全家人悲惨的历史，保护着这个家里的每一个人平安幸福。这一世的阿星最终还是离开了。30多年后，一个叫干雄的男人和他的养母木村老师一起经营着一家甜品店，而一位退休的老警官佐野文吾带着他的妻子儿女举办着家庭聚会。佐野的小儿子阿星带着女友游纪见了家长，宣布他们要结婚的喜讯，两位老人激动得合不拢嘴。只有佐野心里明白，能够拥有这样平淡又幸福的生活是多么来之不易。因为这一世的阿星已经没有了之前的记忆，好在无论在哪个平行的世界里，阿星都能够和自己心爱的游纪相爱并走到一起。也许在佐野和我们的心里都略有遗憾，怀念那个傻傻又冲动的阿星，保护着自己的家人，但也不失为一个好的结局。也谢谢一起追剧的你们，请努力，请不要放弃。如果当下还没有变好，那说明还没有到最后。我是你们的柯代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続けてくれ。